端坐在梳妆台前的新娘子，正是邱府庶出的二小姐邱嫣，所嫁之人乃是贺将军的大公子贺峰。由于父母双方见过面，合过八字，这桩婚一切看似稳妥。怎料拜堂时，阵阵咳嗽声传来，只见贺峰形如枯槁，转眼间竟倒地身亡了。众人见状，方寸大乱，急宣大夫前来诊治，奈何已回天乏术。贺将军与夫人悲痛离去，留下一脸茫然的邱嫣。喜事变丧事，传遍了整个京城，同样惊动了二爷邱仪，当即携妻韩氏上门拜访，欲带女儿邱嫣回去。贺将军老年丧子怒极，决定让邱嫣殉葬。偷听的清代急忙向邱嫣汇报，主仆二人假扮丫鬟溜走，却被识破，两人分跑两路，家丁紧追不放。邱嫣跑向梁毅求救，家丁碍于梁毅的身份，不敢轻易招惹。不料梁毅根本没想伸手救援，因他一眼识破眼前的邱嫣并非丫鬟身份。手指纤细，又何时做过半分粗活？让开！不是的，大人。见梁毅离开，霍府家丁从角落窜出来，邱嫣拔腿就跑。幸好邱仪夫妇在街边备好马车，才躲过一劫。如今贺邱两家彻底结下梁子。傍晚时分，叔伯姑嫂齐聚邱府厅堂，三爷邱宁和四爷邱弘都认为贺将军乃当朝红人，不宜轻易得罪。另一边，柳姨娘想让邱嫣施计讨好公婆，让邱嫣失望至极，转身跑到厅堂打断长辈们议事。三叔，你身为国子监监生，可多年却未曾考取功名，也未曾赚过一文钱。你们说二房不孝，可论起不孝，两位叔叔实在更胜一筹。还有四叔你，还在老太爷扶丧期间，你逛窑子吃花酒，被御史检举，还要我爹去替你善后。听着邱嫣的各种奚落，从未作声的邱老夫人宣布，明日将邱嫣送回贺府。邱嫣正要反驳，下人来报祠堂出事，大家闻讯赶去，发现以老太太的灵位莫名流血，女眷们惊呼是亡者显灵。你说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李老太太一定是知道我即将殉葬，心疼我。我若是死有不甘，我一定会变成厉鬼，让逼死我的人也不得安生。过了半晌，邱老夫人走出祠堂，想起老太爷做过太子太保，决定去请太子帮忙化解两家矛盾，保住邱嫣。邱老夫人金口一开，其余人不再多言。邱嫣总算是落下心头大石，劈柴出大牢内。梁毅亲自审讯李大人，收到太子手谕，命他前去调停邱贺两家的矛盾。梁毅正愁势力无法渗透军中清查贪腐，正好踩着邱家的名声，换取贺家的几分薄面。经过一番中庸之道的调停，两家各退一步，虽免除殉葬，可难逃出家守节。邱嫣向父亲提议入宫，依照朝内设定，独身妇人可考女官，再过几日便是郭贵妃的生辰。邱嫣想借献宝夺得赏识，邱仪在韩氏的劝说下，又见邱嫣跪地哭求，令他动了恻隐之心。入宫之前，邱嫣刻苦赶制女工，妹妹邱民郁闷母亲处处护着姐姐。看到这样的孩子，人就想帮他。他从来不相信这个世上有什么命中注定的事，帮他他人不敢想、不敢做的事情。转眼到了献礼当日，各官吏女眷、贤女拜见郭贵妃，纷纷献上宝物，而邱嫣精心准备的礼物居然被人调包，精美绣卷成了顽石，让邱嫣始料未及。但她很快就镇定下来，一张巧嘴哼的郭贵妃眉开眼笑。郭贵妃猜到绣卷丢失并非邱嫣本意，只是入宫之事还需要在意。不过多时，梁毅奉命送来贞节牌匾，代为转达郭贵妃的教导。入宫考取女官基本无望，娘娘赐匾是难得的恩典，邱家人喜不胜收。邱嫣认为这份殊荣象征着囚笼，束缚她下半生的自由。邱嫣猜出是梁毅仗着宠爱调换献宝，因他母亲景夫人曾是郭贵妃贴身次女，梁毅大方承认，因为他看不惯邱嫣自作聪明。邱嫣控诉女子命贱如浮萍，这一切都是为了自保，那也是我自己选择的路，臣服得意全凭我个人本事。你可知深宫之中伴君如火，出家当个夫子，至少让你平安过活。
总好过在青灯古佛面前白白葬送了这一辈子。现在这种口不择言的性子，只怕进宫3日就会化骨成灰，去滋养御花园的牡丹了。秋府设宴，秋烟却独自登高喝酒浇愁，竟遇上登徒子调戏。幸好英国公世子秦轩出面解围。在宴席散后，秋烟收拾细软，送清代离开。此时韩氏为秋烟准备好了银两衣物，催促她尽快出城。贺府那边自有秋家出面应付。秋烟想到韩氏对自己的种种恩情，当场落泪跪拜，领着清代从后门离开。秋明匆忙追来，希望秋烟能考虑母亲的处境。我知道你觉得我自私，你从小就这么觉得。你要恨别恨我，姐姐，我不恨你，替我照顾好父行不行？城内长街透着一股森然和冷意，马车晃晃悠悠驶出城。次日，秋烟失踪的消息传遍府邸，姨娘坚持毫不知情。这时贺府却通人传话，秋烟平安到达贺府，而贺夫人看在秋烟诚心悔改，不再追究她先前无礼。秋烟守在灵堂披麻戴孝，杨毅突然过来吊唁，主动为贺封守灵。贺将军亲自安排客房，秋烟笃定那是另有目的。不过片刻功夫，秦轩以同窗身份入府拜访，各自藏着小心思。等到了夜里，数十只黑猫窜进灵堂，引起众人惊慌。一顿混乱之后，秋烟急忙关上灵堂大门，只剩他和秦轩二人，不由对视一笑。感谢大家的收看和支持，看更多好剧，请给我点个赞和转发一下吧。赞助通道已开启，支持本剧的视频制作请扫码，请注明你所赞助的剧目名称，你想看的故事就有机会获得优先制作和上传哦。